这个海水弄头发就是帅。好，不闹了不闹了。大家好，我大胖啊，今天过来拍点啥了？拍上来重了，快点了，不行不行，抓紧抓紧，那么大爆头，慢稳杆去。好嘞，不说了，开始了啊，来踩稳杆喽。今天看刚刚那么大的，这还有一个，还你看，哈哈哈哈，好有趣啊，你真有意思。捡一捡，休息休息，不行，跳累了，捡一捡，休息休息，还行这个，中不溜着，让咱留着它，太小的就不要了，它还能钻进去，太小的，这还有一个，这两个，每个花纹都不一样，可漂亮了，不行得抓紧捡了。要不自己钻去，你看这个已经往下钻了，这两个都钻差不多了，你看这一个钻差不多了。今天没玩还挺大，不算小，这个揪吧，这个揪吧啥的，这是还有活吗？我去，我猫耳朵也钻进去，这也上了，大门杆钻的好快，不行得快点，得抓紧捡了，要不等会儿钻进之后看不到了。哎，手里放不下，放空。没有了没有了，继续抬继续抬，这景色太美了，怎么这么多人，我去，好多人，我也在开始找，开始抢货了，抢货了，狗虾小虾哥，这种虾 好吃，我之前吃过一次可好吃了，那次人多啊，这个虾也多，看那夹子也是一个大一个小，你看这么小，这个这么小，这个这么大，好家伙，你厉害，你还是你厉害，太唬人了，你的夹子，不要你了。咚咚咚，哎，我那两个，哎，这两个钻进去了，这个太小的，把它放了，把它弄深一点，在里边滋养着你，大的收了。继续抬，继续抬，继续蓄力，加满油门，开始，开始，哦，出来一个，出来一个，看我的速度，中国速度，看一下，棒棒的，没加速啊，真没加速。这才是踩稳杆嘞，他也不行，看到一个大的，搞出来，搞出来，看一下我这个速度才能踩到大的了，得快点捡，要不钻进去，钻得很快这个。行了，废话不说，开始干活。太累了，今天没带水下来，我不知道这么有这么多稳杆，这不会喝点水了，太渴了。
点点走了，不砍了。这小不点不要了，这个应该算大的。看这个，咦，出来吧，看我的抓杆龙爪手，好不好？打完杆。好了好了，不说了，回去路还挺长嘞，回去喝点水的，拜拜。